待好，开春之后呢，温度开始回升，那么月季的新芽呢也开始萌动了。可能南方地区呢，现在这个新芽新枝啊已经长得比较旺，但是北方呢，因为气温比较低，这个时候呢，新芽才刚刚开始萌动。那么新芽萌动之后的养护是非常的关键的，特别是肥一定要给足。如果在新芽萌动之后，这个肥没有给足，那么就会导致这个新芽长得弱，那么后期呀，这个花枝也就少了，开花也就会至少少一半了。那么月季在新芽萌动之后，到底应该怎么用肥呢？首先，我们要给这个盆土啊增加基肥。增加这个基肥的话，是为了增加盆土里面的养分，养分充足更有利于这个新芽的这个生长。那么我们埋这个基肥，到底埋什么肥好呢？因为它现在呢是属于旺盛生长期，再加上后期呢还要开花，所以我们这时候用肥的话呢，就可以用这个芝麻饼肥，它的这个氮磷钾呢比较充足，然后再加上这个骨粉，这样配合起来就是氮磷钾非常丰富的这个复合肥了。那么怎么用呢？我们可以把这个盆土周围啊像这样子铲松一点，然后呢沿着这四面啊每一面呢都给它埋上一点这个芝麻饼肥加骨粉。把这个骨粉呐、啊，像这样子埋进去，然后呢，再放几粒芝麻饼肥。一般芝麻饼肥像这样一盆的话呢，我们大概就是用10几20粒就可以了，不需要用太多，因为它的肥呀、啊、特别足。然后把这个土啊像这样填回来，四面全部埋上就可以了。那么埋上了这个基肥之后，后期的话呢，我们还要给它叶面追施一点这个促生长的肥料，来促进这个新芽新枝的生长。因为我们土里面埋了肥，再加上新芽刚刚开始萌动，我们在这个时候用肥的话呢，浓度一定不能够过高。促生长的肥，我一般会用这个促生长型的营养液，它的氮钾含量比较高，比较适合在新芽生长期的时候食用。我们刚开始的话呢，浓度可以稀释到1500倍到2000倍左右，给它进行叶面喷施。然后呢，等到这个新芽新枝啊开始展叶，生长速度加快了，那么我们再来调回这个1000倍的这个浓度就可以了。那么这样呢，新芽新枝啊就能够长得非常的旺，非常壮。就像我这两盆的话呢，就是之前新芽萌动期按照这样一个施肥方法，现在呢这些新枝啊长得非常壮，长势是非常好的。补足了肥，然后呢再给它充足的光照，然后适当的补水，那么这样养护的这个月季啊，自然也就养得好了。好啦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